是7月22号从香港到的深圳，然后隔离到7月31号从深圳来的广州。那个时候我了解的情况是我可以去隔离考场，然后还有就是，因为我那时候是听说有个叫7天检疫的，就是只要做7天就好，然后加上我的核酸检测证明，就只要隔离7天就好。然后还有另外一个说法是我可以根据我香港那边的天数，然后再加上深圳这边隔离天数满14天就好。可是我到了深圳之后，我去问了就是问了防疫人员还有那些负责人，然后他们是说内地这边是要求一定要隔离14天的。然后我的问题就是我没办法去考试，然后那时候就有点崩溃。之后我们就联系了台办那边嘛，然后后来就是他们好像也听我的状况，然后也是去帮我联系了各个部门吧。早上的话，我们就会有专门的那个司机会带我们去学校，然后我是隔离考场，就是有一间教室是专门就是我考试的。